公子生得如此好看，可是已有许我倾心的打算啊！小屁孩，滚开，让麒麟出来见我。脾气这么暴，爹，有人找你。我名汤年年，因幼时误食山中奇蛊，以致年龄停留在了18岁。后来与我相爱的夫君战死沙场，我为他守了40年的蛊。一次偶然得知，我的夫君其实还活着，丰功伟绩，封侯拜相，与自己心爱之人在千里之外的江南过着人人羡艳的日子。这位公子可是来参加犬子的选妃宴？生得如此好看，比我年轻时啊还要英俊几分。吉安呀，你对他感觉如何？全凭爹爹做主。世子与侯爷长得可真像，性格也是随了年轻时的侯爷。您认识家父？公子莫非是老夫故友之子？这可真是缘分呀！既是缘分，那我当尊您一声公公。啊，这进展也太快了吧！刚才他还这么抵触我，现在就想着嫁给我了。江南齐侯，老子不恨贪污，恨的是他贪的时候敢不分老子一杯羹，老子看他是想死了。我叫汤年年，60多年的处事让我明白，疯疯癫癫的大吵大闹并不能解决问题，所以当我寻上王夫一家3口的时候，我应下了与齐安的婚事。期间王夫也曾来找过我。小年，孩子是生命的延续，我过去对你犯下的错，齐安自会替我弥补，以后我们也绝对不会亏待了你。既然孩子是生命的延续，我肯定是要在世子身上多费些心思。自我介绍一下，我是你们今日的主考官。什么？世子的男人竟然是主考官，这也太厉害了吧！我听闻若无30年的学识，可是坐不上这个位置啊！哎呦，我还以为他是个花瓶，真是人不可貌相。我估摸着他应该是上京来的天之骄子。小年，你有颜有识，我真的好崇拜你啊！注意言行，订婚以后也不迟。定，明天就定。小年，你等我的好消息。这才认识多久，你就猴急着订婚？哎呀，母亲，您不懂，喜欢一个人当然是越早娶进门越好了。誉王到！誉王殿下，您竟然也来参加犬子的订婚宴，老夫你也配？清朝。是。誉王殿下，不知我公公何处得罪了您，小生替他向您赔不是。大人讲话，小孩子少插嘴。齐侯爷，有人匿名检举你私下贩卖官盐，走私布匹，以谋私利，您可真是江南城的太上皇啊！誉王殿下，您怕是误会了，这是10万两金票，当众贿赂朝廷官员，老子看你是想死了！誉王殿下，清正廉明，最恨的就是你们这种贪官污吏，你还敢行贿？齐侯爷，他是你儿子的男人，对吧？你要做什么？1月之内筹够500万两，否则老子要他来暖床。我们走吧。齐安，我不要给他暖床，你可一定要帮我。小年，爹，若唐公子出了什么闪失，儿子也不活了。誉王分明就是在刁难我们，这么多金子，你让我去哪里凑啊？我不管，不行就变卖家产，再不行你就把官位也卖了。造孽呀！大人，您不是不接受贿赂吗？你懂什么？明面上的叫贿赂，私底下的那叫孝敬。长得倒是挺俊，可惜老子不好色。上京8王权势滔天，其中少不了一些贪财好色的败类。可若要在他们之中挑一个拔尖之人，那必是誉王为最。贪财无度、冷酷暴力，似乎所有的贬义词全都可以用在他的身上。不过只有我知道，
他刚出生的时候还是蛮招人喜欢的。哥哥，您来了。皇后可真是多子多孙的贵人，这已经是您第8个孩子了吧？来，给我抱抱。那，真乖。当今皇后曾是我的贴身丫鬟，不过后来她替我嫁给了那时的太子，也就是如今的皇帝，这才有了她的皇后之位。你是上京嫁过来的，想来应该听过我的名号吧？既然听过，为何不怕？我常年居于后宅，为夫守寡，这些后生晚辈不认识我也正常。大人，您还看不出来吗？太监被您恐怖如斯的气场吓傻了。我倒也是。公子甚是貌美，可否与我洞房春宵啊？一个肉票罢了，我不玩死就可以了。宝贝儿，我们来吧。大人，发生什么事了？老子绑票也是讲诚信的，若再有人管不住自己的下半身，老子不介意烧了他的族谱。你不要怕，我不会伤害你。什么样的主子，什么样的仆人，请誉王管好自己手底下的人。你的意思是，我也是色欲熏心之徒了？难道不是吗？你叫什么名字？汤年年。名字倒是挺可爱，就是脑子有点不好使。我看这就是轻蔑我的代价，下次可就不止这么简单了。殿下，您不是不好色吗？不好女色，好男色。大人，上京那边来信了。母后要把自己的哥哥介绍给我做王妃。哥哥？难道是那位曾经的上京第一公子？大人，我听着，人家不仅长得漂亮，而且还是位不老不死的活神仙。用得着你来解释？我在江南城的所作所为，不可大肆宣扬。待回京以后，我可得给人家留下个好印象。遵命。该死的后生仔，待回京后，非让皇后罢了你的王位。誉王殿下，我已将侯府家产折现银票300万两，恳求您放了小年。穷得叮当响，也敢自称世子？誉王殿下教训的是，您看此事，人我不想给，钱我又想要，你们会不会觉得我太霸道了呀？誉王，您不能这样，我给您跪下了。开个玩笑，瞅瞅你吓的。好了，此事……所以誉王殿下玷污了我清白之后，便开始想着始乱终弃。大人，昨夜之事，好多人都看着呢。小年，你什么意思？难道他对你……钱，对不起，我是真结如性命，不能当做什么都没发生过。我们还是算了吧。原来是把老子当枪使呀！小东西长得不高，心眼倒是不少。小年，我知道了，我不会让你难做。你们还愣着干什么？快去请大夫！你知道自己在做什么吗？当然是要你负责了。怎么，敢做不敢当呀？做我的王妃，我怕你命不够硬。我肠胃不好，偏爱那山珍海味。誉王敛了这么多年的财，怎的还舍不得给人吃了？山鸡也想变凤凰，世家公子和亲公主亦入不了我的眼，你何德何能？无才无德，好像也不影响我吃定你吧。耻辱！誉王殿下，现在大街上都在传您威胁齐侯爷，强抢他儿媳。你也以为我喜欢他？属下不敢。一个爱慕虚荣的男人，如何能入得了誉王的眼？只是现在的风向对您很不利，
你要是真的不管不顾，难保事情不会传到上京啊。哼，这种人母后见的最多，等我把他带回上京，母后多的是办法让他知难而退。啊，给我介绍他的儿子，看来他做皇后真的很闲啊。小年，你干什么？小年，齐安是真的喜欢你，自他醒来之后，便日日念着你的名字，茶饭不思，水也不见，这样下去如何得了啊？你就看在我们曾经夫妻一场的份上，去看看他吧。放开！说被人看见你对我拉拉扯扯，我可不好解释。祸不及妻儿，你真的要如此绝情吗？小年，小年也是你能叫的，不知道的还以为你想老牛吃嫩草。誉王殿下，小年是我的人，我要带他回去拜堂成亲，横竖也容不得世子惦记。滚！遵命。什么档次？惦记我的男人？你的男人？当然，你不是想嫁给我吗？记住，到时候别哭鼻子。有病！哼，欲擒故纵，看来你在我身上下足了功夫，甚至我的性格也被你研究透了。不过，我可不会咬你的钩。哎呀，世子年龄尚幼，哪受得了爱情的苦啊！再这样下去，侯爷恐怕真的要白发人送黑发人了。是啊，可怜了侯爷一世英名，临了却为世子操碎了心。小年，你来了，我就知道你不会这么狠心的。小年，小年啊，你可是愿意为了我的儿子屈身让步？你放心，我们绝不会委屈了你的。麒麟，40年前的事儿，你也不必再藏着了吧？我可以让你家破人亡，但我选择给你留下最后的体面。如何抉择，你自己看着办吧。小年，对不起，我全都认了。40年前，家族联姻，我于上京娶你为妻。大婚后的第2日，我率兵出征，于战场上救下了自己的一生挚爱，可我却不敢把她带回去。于是，我求陛下准我假死脱身，陛下恩准，赐我侯位，远居江南。什么？麒麟，你已经成婚了？原来这些年你一直在骗我。夫人，别叫我夫人，我现在觉得你真恶心，我要与你和离。原来侯爷是个抛妻弃家的渣男呐，真是人不可貌相啊！嘿，想来今后啊，侯爷肯定要成为我们江南城的笑柄，一辈子也别想抬起头了。原来我深爱的小年竟是父亲的原配，真是可笑。齐郎呀齐郎，我们谁也不欠谁了。刺客来袭，所有人戒备。上京八王，你们是专挑软柿子捏呀！岂不闻你们这帮歪瓜裂枣，够不够老子杀？不是一般的刺客，大家准备血战到底！你真碍事！你站住！你要去哪儿？你不是要掩护我离开吗？我就不与你客气了。上京再见。自作多情。老八压我们也不是1天2天了，正好趁此机会要了他的命。你就不怕母后跪嘴？哼，怕什么？到时候毁尸灭迹，谁能知道是我们做的？就是，我早就看他不顺眼了。哟，好俊的公子啊，不抓紧逃命，还敢送上门来？你是敢打我，你找死！你们看清楚，这是什么？母后的凤佩，难道您是？小年纪不学好，我打你们有错吗？放人。是，大人，您慢走。站住！你小腿倒是跑得挺快呀。不去看太医，其实来找我做什么？
拜你所赐的伤，当然是要你来治了。带走。誉王殿下，箭头含有剧毒，您恐命不久矣。你不是巴不得要做我的王妃吗？吸出来，这样我们也算是患难夫妻了。谁要做你的王妃？告辞。欲擒故纵的戏码用多了，也会让人觉得乏味。我只咬你这一次狗。算了，他也是为了我才受的伤，全当是报恩吧。愿韶华万千，凝成光点，交换一念，岁岁年年。汉卫听令，我向来睚眦必报，3日之内，那天暗杀的刺客一个不活。你们明白？誉王放心。誉王殿下，皇后要见您。我跟你一起入宫。皇后饶命啊！哼，本宫掌管6宫，什么样的男人没见过？凭你也敢算计我的儿子？皇后，我错了。皇妃你是做不成了，不过你可以做一个死人。认清自己的身份，母后何等尊贵，岂是你想见就见？带下去，关起来。是。玉儿，你在江南城寄来的家信我都看了，为何不把那不知天高地厚的男人带来？我也好替你治治他。儿臣也想，可他畏惧母后的威严，宁死也不敢来见你。哼，倒是挺有自知之明，只是不知究竟是真的，还是你舍不得。母后明察，我思玉宁死也不会娶她为王妃。你们知道我是谁吗？敢关我，小心皇后治你们的罪。皇后何等尊贵，岂能认识你这种攀岩附势的刁民？我劝你还是别白费力气了。不行，我要把事情闹大。不好了，着火了！阎王要你3更草，也得看老子点不点头。他怎么样了？性命无碍，不过吸入了太多剧毒烟尘，醒来后脑子可能会出现点问题。活着就行，我要世人明白，招惹了我，想好好死都难。那头好疼啊！醒了？你是谁？我又是谁？哦，小年生病之后好像变蠢了。你是我的外室呀。外室？那是什么？誉王府内最下层的男人，我们之间的姻缘不被家族承认，不被法律认可，你甚至不如一个妾。什么？不如妾？我能心甘情愿做你的外室，岂不是证明曾经的我很爱你？那是当然，你为了我可以不顾一切。我希望今后的你也可以保存过去对我的爱意。嫁鸡随鸡，嫁狗随狗。夫君放心，我会一直爱你的。变成了一个小傻子，倒是比过去好玩多了。吩咐下去，以后他就是我的外室，别演砸了。是。白日里的外室是一个任人差遣的奴隶，晚上的外室是一个暖床的工具人。哼，这些活干不完，可别怪我赏你鞭子。嬷嬷，汤公子来了，誉王要他去大堂伺候。什么？汤公子？可不能让这小外室抢了人家的风头。那把这个带上。是。誉王殿下，世人皆知，外祖父是个不老不死的活神仙，只是他老人家一心守寡，恐怕不会改嫁于您。不若由我替外祖父出嫁吧。誉王殿下，人带来了。汤公子，我这位外室也姓汤，不知您可认识？汤氏一族可是上京100年世家，我估摸着他就是底下一个打酱油的罢了。汤公子所言极是，我们之间的婚事倒是可以考虑。什么婚事？夫君，你不是已经有我了吗？小小外室，
这里有你说话的份儿吗？誉王殿下娶的是妻，不是像你这种烂大街的破鞋。他是个傻子，你不要与他一般计较，退下吧。夫君已经有我了，为什么还要再娶？难道夫君不爱我吗？不行，我要找夫君问个清楚，他是不是真的要娶别的男人？夫君，怎么深更半夜不甘寂寞来爬床啊？不要这样，我只是想问你，你手怎么了？嬷嬷让我劈柴的时候不准休息，所以磨破皮了。来人，把那个不开眼的老东西给老子抓过来！是。誉王殿下，您生这么大的气干嘛？可是我哪里得罪了您？地里的驴耕了一天的地，他是不是该休息一下啊？是，不然累死就亏大。这不心里门清吗？那你还敢让小年劈一天的柴？誉王殿下，对不起，我知道错了。带下去，卖到妓院，让他焕发第二春。是。记住，我与你们是不一样的。我欺负他，那叫打情骂俏；你们欺负他，那叫压榨苦力。明白否？奴才明白。夫君这是在明目张胆的宠我吗？看来我应该不用问了。我与汤公子下月大婚，你最近不要惹出什么幺蛾子。退下吧。大婚，你还是要娶她吗？我做什么不需要向你汇报。下去。真是麻烦，也不知道母后是怎么想的，非要让我娶她。皇后曾是内卫的贴身丫鬟，自是希望两方结为亲家。本来您要娶的是内卫，可据可靠消息称，内卫1年前便失踪了，所以只能由他的后辈替嫁。其实我也很好奇，那位传闻中似人似鬼似神仙的汤氏家主究竟是何等风采？莫非殿下真的想娶她？我喜欢挑战难以触碰的事物，我享受征服他们的过程，而那位便是我年少时立志必得的男人。哎，你为了一个负心人守了这么多年的寡，真的值吗？父皇，你应该不会又在想那个寡妇吧？玉儿，你不懂，她是我们那个时代一颗耀眼的明珠，上京第一公子，最是古今无双。当初朕本该娶的也是她，谁知她竟让贴身侍女替嫁，朕为了颜面，也只好作罢。父皇，您征服不了的男人，便交给长大后的玉儿吧。你，若非龙子，你给他提鞋都不配，一边玩去吧。整日把自己关在房内哭泣，搞得像怨妇一样。我委屈，难道还不能哭吗？早就警告过你了，到时候别哭。现在知道后悔了吧？哦，对了，明日我要娶汤公子，遵循礼法，外室便不得居于王府了。你要赶我走？是，外室不就是让人随意支配的吗？现在滚出去，等我想起你的时候，自会让暗卫去寻你。好，我走，以后我也不会再回来了。我讨厌你。饿了一天一夜，好难受。我算是明白以前自己为何要做他的外室了，肯定是为了混口饭吃。快看，那是汤公子出嫁的婚车！快，赶紧跪下，万不可直视蓝颜，否则惹了祸水，谁都保不住。黑旗开路，御林军为辅，即便是陛下娶妃，也比不了这等排场吧？你懂什么？汤氏家主40年打下来的人脉，岂是我们可以想象？就是汤氏长公子任内阁首辅，2公子掌朝廷6部，3公子更是手握10万兵权的杀神。他们的弟弟出嫁，莫敢轻视啊！好可怕，我这好像被吓得动不了了。哟，这不是誉王殿下的那个傻子外室吗？你也敢挡我的路？对不起，我脚软了。脚软了？我看你是羡慕我们公子就要成了誉王妃，存心找不痛快吧？真以为誉王保得了你吗？我看你就是找死！您是
家主。什么？家主？家主，我们终于找到你了，请受晚辈一拜。是我眼花了吧？3位权倾朝野的人物竟然向他跪拜，他到底是谁啊？难道他是传闻中的那位？你们是认错人了吧？绝不会认错。家主，我们知道您谦虚，不愿轻易在外人面前暴露身份，可事已至此，您就不要再谦虚了。他竟是外祖父，我们汤氏一族的当家家主，这怎么可能？唐问，你个以下犯上，敢打家主，我看你是活腻了。哥哥，这是误会。误会？哼，家主宽厚不与你计较，我却是咽不下这口气。家主，温儿错了，你就念在温儿是初犯的份上，饶了温儿吧。可你忘了，这不是你第2次欺负我吗？第2次？唐问，你完了，即便陛下到此，也保不住你了。家主放心，武为杀身，讲道理或许不行，但折磨人可是有一手的，带下去。家主，饶命啊！既然家主已经回来了，那也就不用他来替驾了。请家主上花轿吧。什么？你们让我嫁给誉王？不行，我不要！大哥，你们别追了，我年纪轻轻，不可能是你们家主。我们慢点，万一伤到家主，可就罪过了。小小誉王也不知家主为何如此惧怕，难道他欺负过家主？那小子欠收拾，待会儿啊，我领个2万人去找他唠唠家长里短。不要追了！家主！玉王殿下，我全都想起来了。吉时已过，汤公子为何还不来？莫非出了什么意外？小年，我不是让你走远点吗？来瞎凑什么热闹？哥哥，您来了。皇后的哥哥？难道他是？2家联姻可是天大的事情，你也不事先与我商议一番。我知哥哥不会轻易点头，所以才想着先斩后奏。哥哥莫要生气。誉王殿下太过高贵，我一介庶民哪配嫁他？这桩婚事到此结束吧。站住！不要走！走！我们之间想必是有些误会，您何必与我一般见识？你觉得我是山鸡吗？不是。你觉得我很喜欢你吗？没有。既然明白，那还纠缠什么？滚开！家主！他竟然明目张胆逃了誉王殿下的婚，誉王殿下嚣张一世，可算是遇到对手了。思玉，哥哥脾气向来温和，绝不会无故刁难于你。你最好给本宫哄好他，否则本宫饶不了你。守寡40年，以我为棋子，报复王府，我早该想到他的身份。思月，跪了1天1夜，你是觉得自己很痴情吗？我知道错了，你原谅我好不好？你不是老子吗？你还能有错？于您面前，我是小子。不狂了？不了。晚了，我现在不是那个傻子，你骗不到我。小年，江南一遇，我夺你为妻，这是属于我们之间的缘分。检举信出自我手，你口中的缘分也只是我的算计。况且我早已不信人世间的情情爱爱，你回去吧。低头寻找的光景，你也骄瞒了我40年，才告诉我真相。陛下也真不是个东西。那时的我原想着只要他走了，你就会对我回心转意，却不料你是这么的倔强，愣是守了40年的寡。父皇，小年醉了，儿臣送他回去。你别碰我！小年，前面就到家了，你再撑一会儿。谢谢，不劳誉王相送了。你不是醉了吗？我想骂你爹出气，总得找个借口才是，这样他才不会与我计较。小年，你当真对我无意吗？我不喜欢小孩子，等你老了以后还能对我说如此执着的话，我也未尝不能嫁。小心！小年，他怎么样了？他并无大碍，并且早已回到了汤府，只是誉王殿下，您断了一条腿。什么？为了他，我成了一个废人，他
竟然不来看我一眼。您曾经把他当做外室，狠狠伤了他的心，他估计是不会轻易原谅您。那时的他毫无来历背景，若真做了我的王妃，难免遭人嫉妒算计。我那是为了保护他才出此下策，他不懂，难道你们也不懂吗？出发之前可以深眠。那位不可一世的誉王殿下，终是为了第一公子折戟沉沙，退出了八王之争。此后40年，浑浑度日，难觅其因呐。你不愿见我，我亦不愿娶妻。我们耗了40年，我还能再撑多久啊？大人，只要您想，外面还是会有无数的小姐心甘情愿的嫁给您。我谁也不娶，滚！当真是谁也不娶吗？小年，你终于肯见我了。40年过去，你还是这么的漂亮。哼，我告诉过你，等你老了，你还能对我如此执着的话，我嫁你也非是不可。真的吗？小年，思雨，扪心自问，你现在还想娶我吗？怎么？你不是等了我40年吗？我同意了，你为何却犹豫了？娶你是我无数个日日夜夜的梦，可现在我已经配不上你了。小年，我不能耽误了你。是啊，你已是半截入土，我即便嫁你，你又能陪我多久？小年，你是不是早就算到了这一切？是，你如果爱我，你就不会娶我，因为你怕自己耽误了我。你如果不爱我，你肯定想娶我，我也不会如了你的愿。所以横竖，你都不会嫁我。对啊，思雨，忘了告诉你，我汤年年也是睚眦必报。说之可笑，堂堂誉王，八王魁首，竟被活活气死当场，吐血3尺，难言悲情。小年，你好狠的心啊！待故人辞了夕阳。这就是您想要的答案。如此看来，在梦中，誉王殿下还是很爱您的。有劳国师了。我还活着？你为了救我，被失控的风马所伤。好消息是，只擦破了点皮。难道那只是一场梦？别呆愣着了，躺了这么长时间，我扶你出去走走吧。我昏迷的这段时日，全是你在照顾我吗？不然呢？我像是那种忘恩负义的小人吗？我不是那个意思。誉王殿下这些年横征暴敛，名下财产当真是富可敌国呀。混口饭吃罢了。以后你的小金库我替你管着，可不准偷藏私房钱。这是自然。等等，你要做誉王府的当家主母？怎么不可以吗？可以，当然可以。只是我前面这么伤害你，你突然就原谅我了，更是要嫁给我，我有点受宠若惊。切，你想混我也想找个男人尝尝爱情的甜味，我们正合适。你不考验我一下吗？已经考验过了。什么？这世上的感情最是抵不过时间的消磨，浮生过半，你仍能为我着想，我还有什么理由不嫁你？相随梦偏跹。